今天给朋友们拍一下这森林湖的 Toll Plaza 的 Viridian 这套房子。一进门呢，右手边是个位于1楼的这个卧室，应该是1楼的一个全浴。进到大厅，上2楼，2楼来到客厅，客厅、卧室、主卧。你不能看着我。洗手间，这是主卧的衣帽间。衣帽间。到这边的卧室看一下，今天看房的人很多。次卧，次卧的卫生间，洗衣房，找我，洗衣房。找我呢？你可以不看吗？次卧，另外一个次卧，装修10尺的层高，1层、2层都10尺的层高。咱们现在看到的就是在2楼挑空的客厅，看到1楼的入户门。这套房子就给朋友们拍摄到这里。